如果各位去试着去憋气的话，其实你憋气憋个1分钟2分钟就很厉害了。你憋到脸红脖子粗，那个时候你就会知道你大概就心跳就增快，你血压会增加。那个时候的话，其实你的心血管系统是属于非常亢奋的状况下，因为你缺氧，所以人的自主的神经反射就很强。所以当这个晚上如果发生非常多次这样的事件的话，长久以来你可以想见，你比较容易比如说高血压、心脏病这些问题，通通都会跑出来。其实你中间是醒来都非常多次，甚至一个晚上醒来上100次都有可能。在这种状况之下，当你的睡眠一直被打断的时候，人就一直没有办法进行一个深层的睡眠。那对于你的工作的表现、你的记忆力、失智症这样子的一个情形的发生，就有严重的危害。但这些你中间有惊醒的情形，常常人是不自觉，因为你不会记得你中间曾经醒来。这种短时间的醒来没有记忆的时候，其实你不知道你的睡眠是被打断的。所以综合刚刚来讲的话，心血管的疾病、中风这一类的疾病，还有因为睡眠被打断造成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于长期失智、有长期脑部伤害的话，血糖的控制跟这个有非常非常大的关系。这都是后来陆续这几年在医学上面发现，其实睡眠呼吸中止症它引起的一些病房只是跨科的，是非常非常多的面向的。所以这个值得我们现在社会上面的民众来越来越重视。自己本身的直系亲属里面，也有一些他们可能在年轻的时候就已经被人家说是长期打呼，那体型来讲也都是瘦瘦的，所以在这些长期打呼的病患，尤其是你的直系的亲属中都那么明显的状况之下，其实你会发现很多的亲戚一家子人都有这样打呼的问题。数据显示，20-30%的病患其实都是有潜在的一个睡眠呼吸中止。所以那么瘦的会在的话，就表示说，或许这些神经控制，尤其是在睡觉的时候，这种太 relax 这个问题是普遍存在于华人，包括台湾和新加坡这个族群里面。所以当有这样子的趋势的时候，就表示你天生你这个家族，你神经控制的部分可能在睡觉的时候比较 relax。在这种状况之下，要特别要注意。我曾经遇过一个朋友，他的父执辈就是叔叔，可能先觉得有这样的问题，而且他是比较有警觉性的，所以他已经到医疗院所去做过筛检了，然后再经过一系列的确诊以后，他就开始去做治疗。治疗以后，他的治疗效果是还不错的，所以他就会告诉他所有的亲戚朋友，所以他亲戚朋友就开始去筛检以后，发现几乎每一个去筛检的都有这样的问题。所以一般临床上面的话，在推行的话，目前来讲大概很少有办法可以做到一个人确诊以后，整个家族就是硬的把它全部都来做一个筛检。当然，在以后的台湾的医疗部分，或者是现在慢慢开始注意到这种普遍式的睡眠呼吸中止筛检，可能就要针对这样子的 target 已经有呼吸中止的人，然后由他的亲朋好友再去扩展的话，其实可能就会发现非常非常多人都有这样的问题。